由于我每次都把这群蚂蚁的食物拿走一大部分，导致蚂蚁的数量越来越少。随着蚂蚁数量的减少，蚂蚁每天找到的食物也越来越少。其实我知道这一切的原因都是我的贪婪导致的。我还知道，如果每次我只拿走蚂蚁一半的食物，蚂蚁就有足够的食物去大量繁殖后代。蚂蚁的数量多了，每天找到的食物也会越来越多，而我得到的食物只会更多。但我就是不改，我不仅不改，还要埋怨食物少是蚂蚁的懒惰，还要劝蚂蚁多多繁殖后代。其实照这样发展下去，我知道蚂蚁总有一天会爆发的，从而对我发动攻击，但是我不怕，大不了到时候我再拿出一点食物去供养一群强壮的蚂蚁，让这群强壮的蚂蚁去对付这些反抗的蚂蚁。即便最后是我输了也不要紧，大不了我就搬家，毕竟这么长时间以来我也拿了蚂蚁不少的食物，不管去到哪里我都饿不着。唉，这就是蚂蚁的命啊。